利基酒它是由半径为 a 的一个半球，里头是个半径为 a 的一个球体，外头呢包了两种不同的介电子，也是球壳，同心球壳状啊。那么这个是半球，这个也是半球，它的介电常数 epsilon 1，这个是 epsilon 2。那现在我们要问，像这样的一个系统，它的电容是多少？那我们就想到我们以前求电容呢，就是用定义来做，C 等于 QF over V，然后我们就可以假设，这两层，因为这是一个导体，这也是一个导体球壳了。不过这两层中间是有这个绝缘体了内球壳带电是 QF，外球壳带电是负 QF。然后这样以后我们要求电压了，你假设这个。就要求这两个球壳间的电压，电压我们以前是用电场，dot dL 这样求，以前的电场我们可以用高斯定律求出来，但是现在因为这都是介电子，所以这两层球壳间的电场，你无法用电场的高斯定律求，我们必须要先求electric displacement，然后再求 electric field 求 electric displacement，我们用这个高斯定律。这个高斯定律我们一定要有一个什么封闭面。我们就在这两个球壳之间做一个同心球壳状的高斯面，半径是 R，半径是 R，然后 electric displacement 从这个封闭球壳里头钻出来的总通量，要等于这个球壳里头所包的 free charge 的净值。我们就取半径为 R。是介于这两个之间的同心球面为高斯面那么现在我们就来判断，由于这个高斯面的左右两个半面呢，你看右边一个半面，左边一个半球面分别位于不同的介电子。所以，我们也就是说，你这个高斯面横跨两个介电子，所以你现在没有理由说这个高斯面上的电场都一样大这个电场或者是电位仪都一样大因为它有显著的不同点嘛，显著的不同嘛，那我们现在就由我们这个 electric displacement 或者是电场在两个介质的介面上面的连续关系、连续条件，我们来看。这是一个介质，这又是另外一个介质，这是它的接触面，接触面，这是边界，
边界三门有什么样的一个特性呢？啊，我们 P 点正好在这个边界上面。我们说过，电场的切线分量要相连续，这是界面哦。电场的切线分量现在是通常是指 R 这个方向啊 ，OK 啊 ，E1T 跟 E2T 就是在这个界面上的切线方量都等于 E2， 因为它的方向是 R 方向嘛 ，R 方向嘛，我们就令这个值等于一啊，就是一 ，OK。好，于是你看这个界面上啊，这边这个值也是一，这边这个值也是一，这个界面也是一样。如果你在这里也画一个界面，这两边同一个界值嘛，同样一个界值。不过我们不管它是不是同一个界值，反正你就这里再画一个破，画一个面，这个圆半径的方向哈，画一个面。它还是一样，左边的电场切线分量等于右边的电场切线分量，也就是说这一点的电场也是 R 的方向，所以说在这个高斯面上的电场啊是个常数啊，电场是个常数，我们从这里才看出来它是一个常数，从连续条件看出来。然后它的方向呢，就是 R univector 的方向，啊，所以左这个知道了，那左半面上的 electric displacement 有线性的关系，线性物质的关系。我们说 D1 等于 epsilon 0 epsilon R1 E。右半面是 D2 是 epsilon 0 epsilon R2 乘上一，啊，我们现在把这个值带到高斯定律里头去，这个是封闭面，我们现在把这个封闭面呢，就是这个封闭面了啊，分成左半跟右半，左半我们知道 D1 就是这个，这一的方向是 R 的方向啊，哦，R 的方向就是 DA 的方向啊 ，D2 是这个值啊 ，DA 在你在这里取 D， 任何一个地方取 DA 一定是 R univector 的方向，因为它是球面嘛，啊D1 就是这个 ，D2 就是这个，然后这个一 dot 变成正的哈，那这个呢是个常数 ，epsilon 0 epsilon R1 E 是个常数，然后积分 GDA 就二派 R 平方，这个也是一样啊 ，epsilon 0 epsilon R2 E GDA 这个啊。然后我们把二派 r epsilon zero 提出来，一提出来，它就是变成这个，左边的积分就变成这个东西。好，那右边呢，就是 q f 的 enclosed， 你高斯面在这里嘛，包在里头的总电量就是内球壳所带的总电量嘛，我们假设它是。QF 嘛，啊，好，于是我们就可以，啊，从这个关系，我们就得到电场是等于这个值。我们把向量加进去了，电场求出来，你就可以求电压，两个球壳间的电压 ，E 到 A，E D。到了第二，从 A 到 B 啊，那一是这个值啊，
啊，前面这个都是常数提出来 ，r 平方在里头，第二，这就是负 r 分之一啊。你把 b 跟 a 带着进去的话，它就变成这个东西啊。然后再带到 c 里头去 ，c 等于 qf over v， 这个搬过来，二派 epsilon zero r one 加 epsilon r two， 然后被这个除，这个通分一下，变成样子，啊，所以它的电容就是这个值 ，OK。好，我们再看一个题目。这两块是金属板，就好像是电容器的两个极板，当中有介电值。但是这个介电值啊，它不是均匀的啊，它的大小呢跟这个 x 有关啊，跟 x 有关 ，OK， 就它的 epsilon r 介电值哦，这边是 epsilon r 1靠近这个板变成 epsilon r 2这两个关系当中关系是一个介啊，是一个。是一个，就是一个正比的关系啊，线性的关系。好，这个面积跟这个面积都是 s， 相距呢有 d 远，你看零到 d。啊，另一个是这个极板是 epsilon r， 到这个极板是 epsilon r2， 呈线性变化。现在要求这个。基本这个电容器的电容啊，它的边缘效应我们不管它啊，不计，也就表示说我们可以把这两个板呢、啊、当作是无限大啊，因为这个 D 啊比这个面积 S 小很多很多啊。好，我们首先要把这个 Sigma r epsilon r 求出来，它这里是 epsilon one， 这是线性变化，到这里是 epsilon two。好，那么也就表示说，这个函数啊，它是一个直线的一个方程。我们假设它是 a x 加 b。好，我们把这个边界的值带进去。在 x 等于0的地方，这个值是等于 epsilon r， 啊，这个0带进去，那就表示什么 ？b 要等于 epsilon r 啊。好，在 d 的地方，这个是 d 要等于 epsilon r 2， 啊，我们解这两个，解这两个，我们知道 epsilon r 和 a 和 b 就是 epsilon r 1。那么再把这个啊，从这里 epsilon 啊，这个 a 值啊，它是等于啊，你把 b 先搬过来嘛啊，这除过来啊，就是这个值啊，这求出来了，把这两个带到这里，我们就得到 epsilon r 是这个函数。好，那现在我们假设要求电容，对不对？好，假设我们用电容啊 ，v 等于 qf 啊 ，c 等于 qf over v 啊， c 等于 qf over v。那我们先假设这两个极板的电量，这个带正电 qf。这个带负电 QF， 那要求 V 啊，对不对？你假设了 Q， 就要求 V 啊。V 我们是用电场来求啊，电场的积分呢、啊。但是现在因为这里有介电值，我们不能马上知道电场。本来电场可以用高斯定律求了。
如果真空的话啊，现在我们就要用 electric displacement 来求啊，是 electric displacement。我们从上面一个例子就知道啊 ，D 是等于 sigma f， 就是这个 sigma f 就是这个极板上的表面极化电荷密度，它就等于 QF 被 S 来除啊。这个就是你在这里做一个扁圆柱和高斯定律就可以求出来嘛啊。然后呢 ，D 知道了，我们就用线性的关系 ，D 等于这个乘一，一就是等于 D 贝塔除。Epsilon Rx 就用给我们刚刚求出来的这个函数来代替。好，两个极板的电压就是这个积分呢，这个值到了 D 从 x 等于零到 x 等于 D 啊，这是对 x 积分呢啊，积分的结果我们知道啊，你这里可以配一个这个量，但你就要除一个这个量啊。那这个就是 log 的这个值 ，log 的这个值。然后你把 x 等于零跟 x 等于 d 带进去啊 ，x 等于零，那就是 log，x 等于 d 就是 log。Epsilon R1 跟 Epsilon R1 约掉就是 Epsilon R2， 但是0的话呢就这下没有了，就是 Epsilon R1 啊，所以 Potential Difference 就是这个，或者是它的 Voltage 就是这个。那把这个式子带到电容里头来啊，我们就得它的电容是等于这个东西。好，我们要问这里头任何一点呢，它的极化强度就是 polarization 等于什么，要求 polarization， 那 polarization 跟E是这个关系，这是线性物质的这个、啊、关系 OK。 好，现在把这个带进来，这个啊，把E一我们刚刚求出来等于这个带进来啊，那么我们把这个整理一下啊， epsilon zero 约掉，这个除到这个乘到这个里头来就变成一减这么分之一啊， epsilon r 分之一，那 epsilon r 呢是等于这个，好，这个就是它的 polarization， 它跟位置有关啊。好，求表面极化电荷密度，它有两个表面，一个是这个表面，一个是这个表面啊。那在 x 等于零这个表面啊 ，sigma b 就是 bound surface charge density。那么它是等于 P dot N， 因为这个啊 P dot N 啊 PX 这里的 polarization 啊 dot N 等于在 X 等于零的地方啊，那因为这个 N 呢在这里的N 是朝这边，因为这是接电值，它是负 x 方向，所以跟 P 是反方向，所以是个负号啊，负号 OK。 好，那我们就把啊这个 x 等于零啊，我们就把刚刚那个 P 啊它是 x 方向就变成负的，负的里头的x 就用零来代
于是它就变成这个式子。它在低的地方呢 ，n 是正值，啊 ，n 是正值 ，OK， 啊，那么它的值啊是等于啊 QF 乘上这个值，它就是正的啊。这边是负的，它这边就是正的，啊，正的。不过，它现在是它的介电值啊，介电常数不是 epsilon r1， 是 epsilon r2， 啊，你把这个啊带进来，这个用 d 带进来嘛，哈、啊，用 d 带进来。刚刚这个是用零带哦，现在是用 d 来带哦，啊，好，这个就是。x 等于零处跟 x 等于d处的极化电荷密度，体积的体积极化电荷密度呢 ，ρ b 等于负 divergent p， 那就是它对 x 做偏微分，啊，那它就 d over dx 这个值，啊。这个值，好，那这里头因为有一个 x 啊，所以我们啊微分以后就变成这样子啊，这个是 charge 啊，它这个是 volume charge density， 你看它这个地方不是均匀的，就是说这个不像以前我们说的 epsilon r 都是一个常数啊，它现在不是常数，不是常数它就会有这个。如果是常数的话就不可以有，这个就是零了哈、啊、OK， 好，我们再看一个例子，这一块是介电值啊，本来我们这里是一个长方形的介电值层，然后你这里挖半个圆柱面，挖了半个圆柱面，它就变成这种形状啊，这种形状 ，OK， 这个叫做介电值透镜啊，介电值透镜。好，那现在我们说，我们已经知道，假如我们原点设到这里，就是设到这个。圆周的圆心处啊，这个地方它的坐标我们用圆柱坐标来表示，它就是 R0 啊 ，phi 角45度啊 ，z 呢，因为这个这是无限长 ，x y z 是无限长哈、啊，所以就是 z。好，已知 P 等于 P 点，就是这一点的位置在这里啊。这一点，它在区域一，因为它这个算区域一了，这个是边界了啊。这个区域一啊，在这一点的电场呢是这么大。这一点电场有这里的电场，也有这里的电场啊，啊，这两个电场，哎，我们知道切线分量要相连续，啊，好，现在我们说，现在要使得区域三，这里有一二三啊，区域三的电场，它的方向是跟 x 轴平行，就你这个地方的，电场是这个方向，你看它有 R 方向，有 Phi 的方向 ，R 的方向有 Phi 的方向。到了这里以后，我们希望它只有 X 方向。那问你这个介电的透镜，它的
借电场所是什么啊？应该是什么才会使得这个地方的电场是这个啊？那到这里的电场呢变成只有 X 方向了啊。好，那现在我们就是要求借电常数嘛，那这个我们怎么求呢？怎么求借电常数呢？啊，我们知道这个地方的借电常数不知道，这里都知道，都是 epsilon zero 啊，都是一，借电常数是一，这个也是一，所以它的 epsilon 等于epsilon zero 跟 epsilon r， 就是这个地方它是 epsilon zero 乘 epsilon r， 这 epsilon r 不知道。那我们要求这个介电值怎么求呢？啊，通常我们就是，除非你知道这个两个介值它的电场是什么，所以我们可以在这里用连续条件把这两个关系拿出来找出来啊，或者这个跟这个的这个连续条件啊，把这两个地方的电场的关系找出来，就可以求出啊它跟这个地方的就是 epsilon r 跟 epsilon zero 有什么关系，或者从这里求出来啊。好，那现在我们就要先知道电场才可以哦。那我们说区域二跟区域三，这是一个界面，这是个平面。可是已经告诉我们区域三呢，一三是跟 X 轴平行，所以我们就假设第三个区域的电场它是这一三的大小乘上 X 方向、okay? 好，第二个区域的电场我们也不知道啊，我们就假设它有三个 component， 就 X componentY component and Z component 啊，好，这两个是区域二跟区域三的电场，那么在跨边界的时候它的连续条件是什么呢？啊，我们从电场的连续条件知道，在两个介质边界上电场的切线分量一定相连续，那就是 tangential component相连续 E2 tangential component 要对 E3 tangential component。 好，这个 X 这个面 X 轴是它的垂直方向了，它的 tangential component 是什么 component？ Y 也是它的 tangential component 啊， Y Z 也是前后啊，也是 OK。好，那于是啊，我们就说 E2 的 tangential component， E2 的 tangential component 只有这两个，这个不算啊，只有这两个，这个不算。而 E3 呢，它是 X component， 垂直 component， 没有切线 component， 所以就等于零了，等于零了哈、啊，所以。这两个向量，这两个向量相等的话，两个向量相等啊，它的分量都要相等，因为一三切线分量都是零嘛，就是这个分量也是零，这个分量也是零，因此这两个都要是零才可以啊，所以我们就得到 E2Y 等于零， E2Z 也等于零。好，那么再看区域二跟区域三，
它的法线分量，我们知道两个区域，两个界电子区域法线分量不见得相，电位仪的法线分量不见得相连续哦。如果它有表面电荷密度，它就不相连续哦。可是现在它没有告诉我们有表面电荷密度啊，就是 sigma b 等于零啊 ，sigma f 等于零，那因此呢，这两个就相连续了啊，这相连续了，因为它没有表面电荷密度。好，那 epsilon 2， 因为 e2y e2z 等于零，它只剩下这个，这是垂直分量。在 E3 这也是垂直分量，也是 X 分量啊，这个的介电常数是 Epsilon E3， 这是 Epsilon E2， 这两个相等，那我们就可以得到 E2X 这个约等对 Epsilon R3 over Epsilon R2 乘上这个，而 Epsilon R3这个是一个自由空间呢，就是 epsilon zero 了，啊，不是 epsilon， 自由空间的话，它就是一了，啊，就是一 ，epsilon r 就是一，啊，所以这是一，啊，这个就是，啊，就等于这个值 e to x 就等于这个值，好，所以 e to x 就是这个哈。我们求出一个 E2X， 你看在第二个介质里面的电场也是只有 X 分量，也是只有 X 分量，因为这个知道这个知道对不对，好，现在我们就要由区域一跟区域二的界面，一跟二的界面就是这个圆柱面啊，这个面呢，对圆柱体这个介电值来说，它的 normal direction 就是负 r 的方向，啊，负 r 的方向。那么已知这一点，在 E1 的这个区域的电场是这个。那么 E2 的电场我们刚刚求出来了，它是 X 方向，我们现在要把它变成，因为这个是圆柱坐标，我们要把它变成圆柱坐标，刚刚是这个值对不对，好，那么我们说这个 X 啊可以等于啊 X unit vector 对 R unit vector R unit vector cosine 45度啊，在啊 ，x 这个方向啊，啊 ，r unit vector 这个方向，而它的 phi unit vector 是这个方向，而我们的 phi 是这样子的，它的 component 是这个方向，所以是负的 ，phi 四十五度，这个你们回去一定要把它弄清楚哈、啊，弄清楚。那 sin、cosine 四十五度都是二分之根号二，因此这个值就是这个值 ，E2 就是这个。好，我们再看 E1 等于这个 ，E2 是这个值，啊，那界面一跟二的电场切线分量要相连续。这两个是我们直接用，啊，这个是已知的，这个是从这个界面求出来的。现在我们说这两个有什么关系呢？在这个界面，切线分量相连续，啊，切线分量。好，这个是一个圆柱面。R 是垂直分量，切线分量是 phi 分量，
跟十一分量，啊，那么它115跟125，那只有这个跟这个相连续，啊，那就是这个要等于这个，好，就把13这里啊13就求出来了啊，然后再把12的电位仪的法线方向相连续，电位仪法线方向就是 R 方向哦，那这个乘上 Epsilon Zero 1万，这个因为是自由空间嘛，这个要乘上 Epsilon R2 啊，所以这个就是5要等于这个值啊，乘上 Epsilon R2， 这两个约掉，所以 E3 就等于这个值，因为在这个值里头 E3 啊，你的我们要求的就是它嘛，啊 E3 还不知道嘛，啊求的就是它嘛，啊，所以要等到这个 E3 求出来了，你把它带到这个式子里头去，啊，你就可以求出 Epsilon R2 介电子透镜它里面的介电常数就是1/3啊，我们就求出来了啊。好，这个回去你们好好的想一想哈，这里头用了这个边界，电场的边界连续条件，电位仪的边界连续条件，这个地方也是一样啊，一跟二区电场的切线方向相连续，还有电位仪的法线方向相连续，因为这两个面都没有自由电荷，所以电位仪的法线分量呢是相连续的哈。好，现在我们就要看介电值中边界值的问题，就是说在介电值里面它告诉你的边界值，要你求这个介电值中某一点的电位跟电场啊。 OK， 好，首先我们看简单介电值的关系是这个，我们现在把介电值的高斯定律的微分式带到这里来啊。 OK， 好，那么我们就可以得这两边都取 divergent 嘛，啊 ，divergent 一，要等 divergent d 就是 rho f， 啊 ，rho f， 然后，啊，这个 d divergent 一啊，你我们两边都取一个 divergent， 啊 ，divergent OK。好，那么我们就得到啊这样的一个式子 ，divergent d， 你看这个一带进来啊，这个变成 epsilon zero epsilon r 一，那除过来就变成这个值，那这个就可以写成 epsilon 啊 rho f over epsilon， 这个是。在介电值里头电场的高斯定律。好，我们再把电场跟电位的关系，这个很常用的关系带进去，就得这个式子。而这个式子啊，与我们以前在自由空间讲的 Poisson's equations 很类似。Poisson's equation 是用这个，以前是用这个，那现在呢把 epsilon zero 换成 epsilon， 就是在介电值里头的啊值，所以介电值里面啊
也有像这个，也有像这个 Poisson's equation 一样的。如果 Rho F 等于零，就说这个介电子里面呢、啊，自由电荷密度等于零，那这个式子，这个是零，就变成这个，所以它也有 Poisson's equation 跟 Laplace equation， 所以简单电介质，简单的介电子，它有一些性质与真空很类似，所以在简单介电子中。有这个式子跟这个式子，因为它跟前面讲的 Poisson's equation 跟 Laplace equation 相类似嘛，所以如果满足边界条件的话呢，这个解跟这个解都只有唯一的值啊。